有一个师傅，他喝一块钱的。还有1块钱，一块钱的呀，还要1块钱的哈，1块钱还是肉了，你看哈，哎呦，1块钱，哎，快，还喝1块钱的了，11年没有涨价的2元一碗的面条，像这种面条怎么卖法的呢？2块钱一碗，2块钱一碗的话，也有那个卤吗？有卤的，也有卤的啊，卤是什么菜卤还是肉卤？肉卤啊，2块钱一碗的面条有肉卤啊，能卖到3美元了吧？差不多，啊，也赚不多钱吧？赚不多。2块钱一碗的面条，大家有没有喝过？我吃了。除了这个地方跑不了了，对不对吧？说实话，这种价格真是很难找啊。这个面条是你自己压的？啊，自己压的。手工的。啊，哎。哇，这个面条的话呢，得煮多长时间？五六分钟吧。啊，因为它是干的和咸的不一样。啊，咸的好下啊。嗯。这个是卤吗？啊，卤的。啊，这就是卤的。嗯。这是面条的炉子，哎，肉炉子哈，这是2块钱一碗的，啊，2块钱一碗的面条，加的肉炉，啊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到了是山东的泰安，在这一个地方有一个2块钱一碗的面条，还给你放了这种肉炉，今天我们就来体验一下，看一下老板怎么做。这是大娘挑的辣椒肉，哇，这个也是相当有食欲哈。这一盆是多少钱呢？用了2碗。2碗，4块钱吧？5块钱。啊，管一盆4块钱，便宜吧？便宜啊！咱都不想着涨点价呢。光老百姓来吃，你不介买个菜，等下晚上12点就来再吃。哦，全是老百姓啊。然后所以说不能涨价。啊，他不要涨价。你这是为人民服务啊！为人民服务。这是烧的炭啊。啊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一个小地锅哈，嗯，你这个小地锅得用了得有30年了吧？39年。嗯，你做面条做了39年了？啊，咱这个面条多少年没涨价了？10来年了。10来年没涨价。嗯，大娘，咱最早的时候啊，你想这个面条卖多少钱一碗呢？都先2毛钱一碗。从2毛钱一碗开始卖的。啊，咱让大娘用这个地锅给下上一碗这个面条，咱尝一下。别下多了，俺那正常量哈。嗯。哇，往上里一撒。稍微一浇，浇浇锅子叫哈。啊。5分钟过后，我们品尝一下2块钱一碗的卤肉面条。这个面条得煮透。啊。哎呦，太生了。太生了。嗯。再煮一会儿。开锅了哈，面条马上就要开锅了。今天我们也是怀着非常大的好奇心。来品尝哈！哎呀，厉害了！大碗哈，大碗，好了，行了，我给你喝点，别太多了，多了喝不了。多少的吧？多少？哇！那这边是什么？调料。哦，调料。嗯，哇，漂亮，我这也好漂亮。如果说我不讲的话，你们能猜出来这是多少钱的面条吗？嗯。它还有肉卤，看到了吗？哇！真是色香味俱全哈，这是2块钱一碗，2块钱满满的一大碗。说实话，谁能想到这个价格呢？我来这个地方之前都没有想到，听大娘说，她这个面条2块钱已经卖了11年了。咱呢就来品尝一下，看一下2元一碗的面条味道如何。哇，上面布满了肉酱，真是相当有食欲哈。这个面条虽然它是下的那种干面条，但是吃起来和那种下的那种鲜面条几乎一样，口感上没有多大的差别。这个肉卤我尝一口，入口不是太咸，非常的入味儿。它这个肉肯定是用了鲜肉，一嚼的话它是特别香的哈，太良心了。我闻一下，啊，太香了哈，闻着就非常有食欲。虽然便宜，但是它这一个分量，它这一个味道绝对是没得说。嗯，
我跟你说大家，别人一听2块钱一碗的面条，他当不得认为这个面条呢得不好喝。但是啊，今天我告诉大家哈，2块钱一碗的面条，它这个味道它真好喝，还有卤，你知道吧？嗯，饭量小的，你这一碗真够呛。单讲分量的话，它这个面条绝对不输市面上6块7块的。